莫說青山多障礙，風也急，風也勁。哇，马上就带到了去年春晚的现场了。今年的作品会是什么样的主题呢？今年我觉得是非常赏心悦目的一个节目，然后是比较春意盎然的，因为这首歌非常非常的好听，希望大家听到的时候也如沐春风。马年春晚，我们马上送祝福。在这儿先想请您跟我们一起玩个游戏，我看图片猜成语，好不好？来看一下啊，这里边呢有跟马有关的一些图片，您随便抽一张。好的，希望我抽到的不要那么难。哎，这个吧。随便。啊，我哦，哈哈哈，是什么呢？你看有马有龙，大家猜猜，车水马龙。恭喜答对！既然答对的话，也可以抽一个盲盒，随便抽一个吧。那我要这绿色的吧，是一个可爱的徽章。马上有钱啊！快來快來快來！祝大家新年快樂，馬上有錢，馬上行大運。